中央电台，网址 www.ahontp.tw。四进八工新比例，七情六淫插病情，单歌完善中国法，医德良心天地知，阿红健康万能。这个节目是由中国医药大学中医师李明杰中医师制作。每礼拜一到拜五，我李老师阿红显困现场主持服务，介绍中医医理、病理、药理，包括中药、草药、病例医案，以及着名床、药方免费提供。对中医有兴趣，或者是讲身体为平安，腹肚定定咧做药毒，心情为轻松。未顺事的朋友，来，大家互相知识的这个相交换。人讲见一事长一智，先生显示自然福。无小气言，互相理解，互相探讨，在临床上有参考。敬请注意先进动刀，多加批评指教，感谢努力。各位亲爱阿红健康漫谈，咱这在网友观众，大家幸福快乐，大家好。如果讲咱这个阿红健康漫谈第二这个单元吼，来咱现场电话台北公里29777138，现场电话台北公里29777138，来咱今日甲咱作为网友观众来探讨这个中医处方，有一贴这个人参下细汤。来，咱这个人参下细汤是伫个何济局方内面有一贴这个汤头，伊这个汤头内面有包括参啊、黄芩、山鸡子、薄荷、连翘、杏仁、松柏皮、桔梗，那么止咳、大黄、甘草。那么伊这个处方是气痰剂吼，气痰剂，效果是清热下气、除痰理气。咱这个人参下细汤适用伫治疗气经积裂哦，气经积裂就是气经有烧啦吼。那么上喘气结、胸结、胀满，也甲少有痰吼。啊，这个痰多、色黄的，吼色黄的，那么就是有热嘛。
气热，大便秘结，这正头，拢会当使用咱今日伫咧讲的中医处方人参泻气汤。伊的适应症就是气炎、脑痛、脑发炎、扁桃腺发炎、咽喉发炎。那么在这阿红甲大家报告就是讲，咱所谓的这个扁桃腺发炎是受到外感所引起的。那么扁桃腺正嘅发炎。那么还有一种是这个咽喉，所以咽喉就是脑底有无？这拢属于咽。你若去西医去看，那么当然医生会甲你看这个脑，哇，先生啊，我的孙仔呢扫到要害去啊，对不对啦？当然啦，医生爱甲你看迄个脑底啊，是毋是红红？那安尼生，过来会甲你摸这个扁桃腺、扁桃腺这个所在，一定会甲你摸一下，看你有肿。看内面，这个扁桃腺有肿甲真肿。你若扁桃腺这个扁桃腺肿甲真肿伊这会踢到这个脑。脑有当时咧讲话，咧食物件吞烂拢会痛。当然有诶较严重诶体质伊会引起啥物？引起这个扁桃腺伊诶这个化脓。所以爱甲你了解一下，到底是纯粹脑，或者是咽喉？当然，这个诊断都无共啊。所以拄则咱时仔讲的，就讲这个咽喉，也甲会顺啊，这个扁桃腺都是无共款的，过来是毋是讲支气管发炎这拢会当使用这个人参泻气汤，包括人会喘甲啥烧声喙焦，拢会当用一贴人参泻气汤。伊这贴专门在泻气，也是安怎呢？因为伊都是这个气结咧。所以内面有酸基素啦，甲这个连翘啦、黄芩啦、大黄啦，因为大黄有便秘嘛，有便秘。假使讲若无便秘，大便都安尼烂烂，那么这个大黄爱甲去掉。我这个大黄伫个消炎效果拢真好，大黄消炎效果拢真好。那么在临床上应用的这个参考啦，比如讲痰扫，那么爱搁加利点汤啦，因为安那痰较多嘛，痰饮就是痰较多，那痰无多，干那扫都毋免这个利点汤。若是扫，拄则咱有内面有即个杏仁嘛，咱若迄落加即个，譬如讲即个款冬花啦，加即个鸡丸啦，那安尼就会使就免加利点汤啊。若痰较多，爱搁加利点汤。那么痰较多，是安那或者痰较多啦，有诶安尼。即个你甲扫的时阵，就感觉会扫一寡痰出来。有诶痰头，有诶痰扫较少，但是伊就是积个即个气管。所以咱拄仔伫咧讲，就是讲气经积热嘛，所以就是安那积热，就是痰积个这气管，所以安那会发烧，会扫。所以是一只的这个分别的。若假使风寒咳嗽咧，
爱搁加即个花盖散，是哪爱搁加花盖散呢？因为咱拄仔伫讲的啊，即个上串企业，吼，啊行步者、行家者会安张张，吼，也呼吸袂顺嘛，吼，所以若是风寒的，就爱加即个花盖散来食，吼。那么气流加少，爱搁加清气汤，或者在临床上的即个应用无啥共，提供互大家啊，那么来做参考 DIY。啊，咱今日中医处方，咱即个人参下气汤，咱就讲到这结束。期待一回共即个网络共即时间继续收看阿红健康漫谈，再见，拜拜。